来吴淑菲吴老师两位老师来接受我们的专访。两位老师好。好。陈老师跟吴老师想先请问一下，你们当初怎么会有这样的起心动念，会出来创这个真功夫艺术工坊？应该是想说，因为我本身的专业哈、是在化工，是在化妆品上啊。对。啊，然后在化妆品里面，其实比较天然的只有香皂。其他的所谓的化妆品，洗面乳啊，润丝巾啊，洗发精啊，这些都是化工的东西啊。都化学东西。这是化学的东西，它里面所含的都是香精。还有一些界面活性剂的东西啊，你知道我们人体的皮肤哈、是人体的最大器官了。你每天都是用这些化工的东西在清洗你的皮肤，对你是一种伤害，不是好事的。因为你看现在多少人啊，我皮肤流流的痒，我流流的干，那都是因为你把你用化学的东西，把你油脂的东西。你每天都要排泄出来的油脂洗掉了，你一直一直洗，啊，你油脂一直出来，啊，有一天总会出到干了，出到干的时候你就讲我皮肤很干，所以我才会去想说，我去研究这个手工皂，目的是只有清洁你的毛孔，不要把你的好东西洗掉了。比如说你人出油是一个正常的代谢，啊，如果你一直把它洗完。对你的皮肤是一种伤害、啊、手工皂不会，因为什么？因为它适当的，我的手工皂它适当的让你保养你的皮肤，第一个清洁你的毛孔，第二个它顺便可以按摩你的皮肤表层、所以我才会去想说我这个里面的东西好到你想象都不到、真的好到你想象不到。我说一个我最大的秘密、我每一条手工皂，我都是跟人家合作生产丝瓜水。人家做手工皂只有水，用水在做。但是我们的香皂每一条都是跟人家契做的丝瓜水。我在草屯也有叫人家契做，在屏东也叫人家契做，所以我的水是相当的好。但普通化妆水用丝瓜水就在做。化妆水的不是吗？对不对？我是把它用在水每一条肥皂里面，所以它的成本很高，我才会想说，我在一路走下来，我一直要求，它也是一路要求要好的东西。这丝瓜水是天然的东西呀、所以我不喜欢我用什么蒸馏水去做，我不要、所以我才会一路想说，我的产品要做到好到什么程度，要做到最顶级的东西了。所以我才会。想说啊，因为我本身又是化工，对于化妆品比较内行哈、我又有化妆品的配方的执照，所以我不应该去找一些，比如说我连动物油都不要，我动物油都不要，那是一种伤害嘛哈。植物油也有好的东西，比如说我们现在可以用甘蔗提炼很多的甘油，为什么要用化工的？甘油啊，什么角鲨烯啊，这些东西都有橄榄去可以去做，所以不要，我一直不喜欢说你用有化工跟什么化工的，就是有什么叶桂硫酸钠啦，乙磺酸钠啦，这些东西都是化工的，对我们皮肤都是一种伤害。对，市面上有很多人都是用叶桂硫酸钠去做，那很多某制品制。那个很市面上某大品牌，他们也都是用这样子，因为他们要降低成本了、那因为他们就是想说，我的原物料是中草药啊，就是都是天然的，对。那为什么很多那个洗面乳啊，他们也是说是很天然的东西，对。但是因为他们就是某些部分它是天然的，但是后半段的时候它。就是用的就是比较不 OK 的，所以我们才会讲说我们的东西就是我们不用那一个区块，因为当然它的成本就是会比较 OK 一点嘛，可是
我们觉得我们要的追求的就不是我们的初心了。是。好，那我们当初我们想到要这样子，一个这么好的一个理念，那我们就一直是这么坚持，所以我们的东西完全就是跟你市面上的完全是不一样的。那重点就是说，我们是希望是说，对这个环境也不会造出二度的伤害了。是是。对，因为地球就这么一个，那大家要共同的有一个理念，因为你每一个人从一开始起床到你晚上要睡觉的时候，你都一定是进到浴室去洗洗刷刷，那这些的水排放到出去的话，那这个环境那都是一个循环嘛，一个 cycle 嘛，你就是蒸发到上去，然后你又吸到，然后你又用到那个水，那还不是一样这样子在恶性循环，那你自己还是会回归到你自己的本身。所以我们觉得还是，虽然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利润降低一点，但是用这么好的东西的话，相对的我们也可以自己使用的心安理得，那我们给顾客的答应的说，我们是要给你最好的，用最安心的，让你使用很放心这样子。陈老师，那你们刚好今天你们带一些你们的手工皂的产品来了，那你们家真功夫的手工皂跟外面一般手工皂最大不一样特色在哪里呢？我的第一个最大特色就是我的原物料跟人家都不一样，对，而且我们都必须要经过检验过的，第一道冷压出榨橄榄油，我们都必须要检验过的好的油，对，不要，尤其是即使我在年纪小的时候之前，我们有遇到过多氯联苯这件事情，那个东西就是一种回收油，对，回收油啊，所以我一直强调我的回收，而且我为什么不用橄榄油就好？因为第一道冷压出榨橄榄油是橄榄压榨出来的，它才是第一道冷压出榨。然后第二道是这一道冷压出榨的橄榄渣去加热，让油把油逼出来，那也叫做第一道冷压，它不是出榨。然后第二次榨出来的油，我们再用化学的东西去把它提炼出来，我们的再吃的橄榄油，这个东西有问题啊，因为用化工的方式把油提炼出来，然后还原成橄榄油，那这个挥发的过程中，我想请问你，如果它挥发不干净，是不是还有化学的东西在里面？所以我们一直也要求的是第一道能量。这是我们最初的那个决心的。我们到现在这十几年来，我们用的第一道冷压用的不少。对，第一道冷压出榨橄榄油，就像我们吃那个麻油一样，我们就是把它直接压榨出来。大家很多在市面上也可以看得到，说苦茶油就是直接压榨出来，就这样子。所以我们一定是绝对是用第一道冷压出榨橄榄油，就是说我刚刚有说过，说我们不用去担心它的那个检验的这个问题，因为这个都是经过欧盟认证的，而且进到我们国内国家这个它也把关过了，然后我们当然用了，你就不用去担心这些检验它品质上的问题。然后再来就是说，我们每一个环节的那个原物料，包括我们使用的那个中草药，我们都是经过那些中草药是不熏过硫磺的。对，因为像我们很多人古时候人家都会讲说，啊，吃的那个药就好了病，那你坏了你的肾，那就是有很多的，因为你没有办法做代谢出来，那经过硫磺之后，那些药毕竟它是有一些问题，那你经过你的人身体，你就是一个很大的实验场。那我们为什么要这样子？所以我连这个我们的中药部分，我们都是严谨到这样子，我们一定是把关
不购买那种有熏过硫磺的，我有熏过硫磺的这些中药，我那个店家我就不会再去买。所以我们很多的小细节，如果说我们不跟你们介绍讲，你们可能也不会了解说，哎呦，那中药有真的有这么贵吗？啊，中药是真的有这么好吗？因为你使用之后，它反馈回来给你的，你就会觉得说，哎，这个东西为什么跟别人有什么差异化？因为你洗完之后，你自己就可以很深刻的体验到什么叫做好东西，哦，什么叫做好物。哎，他哦，挑到很多东西哦，其实比我举个例子来讲，他刚刚讲到那个苦茶油，苦茶油哦，它有两种形式啦，一种苦茶油，一种叫做小粒子苦茶油。他都要挑到小粒子苦茶油，因为那个是野生的，它是原生种的，原生种的，它不是在外面人家黑白种的那种的，他连这个都挑啊，我很生气啊。它的因为它的环境很重要，然后没有经过喷洒农药，然后它的那个区块周遭不要有其他的人。哦，你没有喷洒农药，可是别人有。隔壁有人喷洒农药。那个会过来耶，嘿，那个空气这样子，随着你看不到，你肉眼看不到，可是那个环境就会告诉你呀。是。所以我买到这个，我都是经过很多的检验的，然后甚至于我到处去求，然后那个有机店买到。这个品质是，那个品质是，这个品质是，是到宁愿不做啊，我就不要，不做，因为它是做洗头发最好用的东西。苦茶油哦，它就是说不是只有我们吃，我们把它入皂，然后做成洗发皂。哦，我们家也有，不是只有洗脸哦，也有就是洗发的。对对，像我们现在我们自己，我们都是用我们自己做的洗发皂。我。有时候一忙啊，忘记了带我们自己的皂出去了，就我去外面就是给人家洗。那他说，你要不要我们有洗发精，有两种啊，啊一种是什么，一种是什么啊？你要不要用好一点的？我想说，哦好，至少好。他说有比较好一点的洗发精，那我就用那个。结果洗完，隔天呢，我就跟他讲说，奇怪了，我不是昨天才洗头吗？那为什么我今天就开始头痒了？后来他说，我今天没有看到你带那个洗发精出门啊，是不是你用了什么东西？我就想到啊，对，我用了市面上的洗发精，市面上的洗发精不是说都不好，而是说我已经长期使用我们自己这种没有那样子的活性界面的那种东西，所以我已经习惯那个环境这样子的。我已经用我们自己的产品这样子，这个洗发皂洗完之后，那现在在用那个区块，我就会有一点格格不入了，所以我就会觉得说我不舒服。因为我会给他一个观念呢，用洗发皂洗头发的时候，你的毛鳞片会张开，对，你的头发会因为遇到茧。毛鳞片全部打开，你才有办法洗干净你的头发，然后你再用润湿巾，还是用一些柠檬汁，用酸碱中和，你的毛鳞片就会自己盖起来，那你的头发才会健康。是，你看我到现在我都不染头发的，哦，我到现在我都不染头发的，我头发还是一样，我都快七十岁了。对啊，所以我一直跟他强调说，你要用好的东西去洗。你不要用市面的洗发精啦，因为黑东西迄啰，阳离子哈，阳离子啊，阴离子在洗，所以我会跟他讲说，你用我们自己的东西洗比较健康啊。然后还有我们再来，现在就是我们的紫花膏也是纯天然的东西。我们一般在做膏状的东西哈，他们都是用蜡，然后这些蜡东西。有什么地蜡啦、精简蜡啦这些东西，我们不要，我们都是用植物的，比如说，灯芯草啦，灯芯草我们知道嘛，哈，灯芯草本身是一种植物，然后巴西蜡是一种
棕榈蜡，所以我们都会用这些东西去做我们的紫花膏，因为安尼囡仔食到较无要紧啦，因为一支小仔囡仔哦，囡仔唔捌啊，提来，看你人你无啊，伊嘛提来无啊，吃到对人体都没有伤害，因为在这里面都是植物油。啊，我们两个哈对植物油的钻研，是我们所最独特的地方。油后卖。加油的来源都是我们重点的东西，比如说讲个比较题外话，就是说我们在挑选葡萄酒也是要挑产区，挑你的这个是在寒带的葡萄还是在热带的葡萄，它的地址是石灰岩呢还是什么土壤的葡萄都一样，我们都是这样挑过的东西啊，这是我们最清楚的地方，所以它对于止痛止痒，包括止血啊，这过程我们都是用最天然的植物油在里面，包括你想象不到的，我们吃的 Omega 3都在里面。最后想请两位老师，因为现在很多年轻人都有热忱想创业，如果他们想创业的话，你们会给他们什么样的建议呢？不要一味的抄袭，不要一味的抄袭，你要去创造你的新点，对，你有新的创意，新的创新，对，这才是重要啊，因为你没有创新，你就一味的在打个，比如说现在在卖小朋友在卖明信片，大家都卖明信片，大家都卖手工的那个饰品，我看像我有时候去看画面，哇，今天卖饰品的有十几家，都是卖一样的饰品，那是批发来就好了，对不对？对，那种东西没有竞争力啊，一定要有竞争力的东西，就是我独特的，我独特的东西，对，才是有用的，你可以走更长的路嘛。啊，如果大家都一样，这些潮黑的、黑的、潮黑的、潮干部打龙赶怪，有一阵子我们去外面展览的时候，你知道手工皂有几家吗？总共30摊，手工皂有十几家，啊，大家都只能拼价钱，对不对？这些东西都一样，只有看谁卖的便宜啊，那没有用啊，那打到后来自己大家都死光了。对，要独特性啊。对，要独特，哎，有差异性，差异性，差异化的东西，像我们手工皂，就你市面上看不到。是。对。然后也要坚持。对，要坚持啦，还是诚信很重要。哦，你骗人骗别久啊！是，对对对。今天很高兴邀请到真功夫艺术工坊的负责人陈明和陈老师，还有吴淑菲吴老师两位老师来接受我们的专访，谢谢两位老师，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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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